今天要来聊聊旅游拍摄到底需不需要大光圈镜头，还是恒定光圈 f2.8 的变焦镜头。借由这一次去日本中部，再次使用 SEL2070G 来看看光圈4到底行不行，也全程使用风格外观 SH 记录 RAW 加 JPEG。如果照片旁边有显示 SH 的这个 icon， 代表都是直出照片。不知道有没有发现我现在身上穿这一件阪神虎今年的90周年球衣，赞啦！原本我还要买另一件那个 Golden Yellow 的那件球衣，但我在日本的时候还没有开卖。讲这些我只是要让每一支影片都跟球类运动有相关而已。那就直接切入主题，旅游摄影最重要的目的是什么？首要目的绝对是捕捉旅程中美好的时刻，无论是风景啊、当地的文化，还是与同行者的回忆。照片可以帮助回顾当时的情境跟情感，其次才是满足其他多余的欲望。捕捉到美好时刻，首要是绝对是焦段要满足自己的需求，才能够想拍什么就拍什么。再来看是要广角，还是标准，还是望远。如果需要裁切的话，只需要再考虑镜头的锐利度是否能够撑得住，其他的光圈大小啊、品牌啊、对焦速度啊，说真的，一点都不需要啦。我是觉得重量可能都要凌驾在这些迷思之上啦。F4 到底够不够？光圈4绝对够了啦，在重量跟焦段去做平衡。我觉得这一支刚好命中甜蜜点。有人会说 SEL2450G这一支旅游镜，我本人是满脸问号啦。这支镜头根本就是牺牲焦段去换取更大的光圈，跟旅游镜头的理念背道而驰，名古屋城。如果在本丸御殿内拍摄，广角端、望远端都可以在室内有更灵活的拍摄方式，快门速度160分之1到320分之1 ，ISO 就会在16000到32000之间。透过机内处理下这些的噪点是否在可接受的范围内。70mm 的最近对焦距离25公分，拍摄丁影、长压京剧也是轻而易举啦。拍摄名古屋城天守最重要的目的就是拍摄到金虎，一样 20mm 跟 70mm 都可以拍摄成功。在这个拍摄，我甚至缩光圈到8，确保更好锐利度，使用RAW去调整会更加的方便。这支镜头即便是在最大光圈，锐利度也是水准之上。可以看一下这2张照片。吉普力公园就不多做公园内的介绍，我知道大家都蛮想去的，纯粹介绍摄影相关。在这里户外拍摄，我超常缩光圈去拍摄。天气真的非常的好，高纬度的国家才容易出现天气。缩光圈的原因就是整个吉普力公园的各大园区，整个景都是有经过设计，不需要刻意去虚化背景，而且拍摄比较非现实的场景，使用小光圈看起来比较舒服，不会太多的虚化。在回顾时可以细细的品味各种细节。拍摄室内场景或在大仓库里面，几乎就是维持光圈4。当然也想要缩光圈，保留各种细节，但环境不允许啊。顶天的 ISO， 我对它没有任何的信心。虽说光圈4锐利度没有这么高，搭配上这样的 ISO， 配上会柔化的风格外观，也是蛮满意的。长华市，说到长华就会想到招财猫跟长华牛乳。身为参与过猫的摄影展本人，这次快门可丝毫不手软啊。整条长华市规划的街道算是完善，但是我觉得日文好一点再来晃可能会更好玩，因为这里可以体验到非常手作的课程跟活动。很久没有跟这种放松团，原本是想着要自己去还是跟团，看着日本气象协会加上新闻超强寒流、大雪警报，我为了确保不会因为封路而一个景点都没去到的概念，所以选择跟着一日团，交给专业的导游去决定路线。
一路上的那个雪真的是越来越多，雪越来越多，代表白天拍摄时阳光反射的那个亮度真的是受不了啊！如果已经满足我对于快门速度的要求，我就会把光圈调整在4到8之间游移，当然也会注意 ISO 不会太高。可能很多人感受不到啦，当雪下的太多的时候，自动对焦会是直接对到雪的上面啊，共勉之。2070f4 的这支镜头，这个焦段，在一日团来说真的是超级方便。每个停留点在有限的时间内，不需要再思考需不需要广角啊，还是望远，要不要换镜头啊，能够一下车就开始拍摄，或者是在车上看到想拍的都可以直接按下快门。Toyota 博物馆完全室内的场景拍摄的 ISO 保底4000，但又如何？这些 Toyota 纺织机或者 Toyota 经典车款历代造车机械，有看起来噪点多到你不可以使用吗？上传 Instagram 会有一些疙瘩在吗？拍太丑的话，请撇除掌镜者本人我的问题啊。再看看这一张，还算可以分辨出线的边界吧。以下拍摄相机皆无超越警戒线，广角24mm可以在拍车时可以夸示车子的线条，也可以交代拍摄场域。望远端70mm可以在拍车时凸显想要凸显的小细节，像是拍摄驾驶舱内，拍摄一些奇特的标示。如果使用2450这一颗镜头，在静态环境根本完全满足不了需求啦。名古屋市，相信大家去到日本一定会很想拍各种街上遇到的任何，毕竟这不是我们生活的地方啊，处处都觉得新鲜，就像我们看不懂外国人在西门町一直拍的感觉。这种情境当然是希望焦段涵盖越多越好，当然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。这种镜头不是重量过重，不然就是画质有些软。这一支2070f4 的镜头搭配上 Super 35模式，那就是20到105mm。不论是被鸽子攻击还是拍摄路上的车啊、人啊、建筑物，都非常合适。民以食为天，有些人出国就是为了吃，那这支镜头对于美食的拍摄也是足以应付啊。当然无法跟微距镜头那些相提并论，但是喂饱社群媒体绝对是足够。这边的照片皆是使用RAW去后置啊，因为直出的照片真的太食物这样拍真的超难吃的感觉。结论：旅游不需要高阶大光圈镜头。你是来旅游的不是军备展示。高 ISO 又如何？现今的机身高 ISO 已经没有这么的差劲，但我还是有一些数值上的洁癖。未来旅游镜的选择，未来一定会有更好的镜头产生，而且每个人的需求也不尽相同。只要按照焦段重量的优先顺序，你绝对可以挑到你想要的镜头。但2倍变焦的镜头绝对不是明智的选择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，棒球季已经要开始了，看到一些新镜头预告真的是跃跃欲试啊！之后球场再见啦，拜拜。